村民巡山听到惨叫，凑近一看不淡定了，镜头拍下全过程。随着现如今的环境恶化，人们也开始逐渐重视起环境保护的问题。就比如说，很多山林当中都有着专业的护林人员定期巡视，防止有人恶意破坏树木。然而，就有消息称，在一处偏远山林当中，有工作人员在巡山时忽然听闻异响，于是赶紧靠近查看。经过一番搜寻后，终于确定了声音的来源。只见一只狗子被一个塑料垃圾罐给束缚住了，而且看它瘦弱的样子，显然是多天无法进食所导致的。工作人员也是赶紧取来了工具进行施救。狗子或许是察觉到了人们的好意，就这样安安静静的接受救援。当挣脱束缚后，也是直接撒欢的离开了这里。看到这一幕，也是不禁令人心酸。谁能想到，人们随意丢弃的垃圾，就会对自然界中的动物造成如此巨大的影响？所以说，爱护环境可不只是一句口号，一定要做到言出必行啊！不知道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。